jungle. Audio Jungle. 原标题：南海研究南海域外国家频频兴风作浪，中国到东盟可不干了。据新华社消息，中国与东盟国家正在越南芽庄举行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第23次联合工作组会，这是联合工作组本年度首次会议，国际社会普遍高度重视此次会议的成功举行，期待其最终能推进关于南海地区安全与稳定的各项议题取得新的进展。在2017年中国和东盟国家通过南海行为准则草案框架的新形势下，此次会议能在草案的哪些细节方面取得突破，成为各方关注的焦点。其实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联合工作组会议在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签署后不久就开始了。第一次会议是于2005年8月4日至5日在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举行的，至今已经有13年历史了。在2010年南海问题成为地区热点之前，南海各方行为宣言联合工作组会议一直在有条不紊但缓慢地在向前推进着。这一方面是因为评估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工作牵涉的内容较广，情况也比较复杂，并不是很容易。另一方面，各方对通过外交途径最终能改善南海地区安全形势具有较高的信心，都没有迫切的紧张感，同时也不愿因此影响了相互之间的关系。在最初几年，评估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落实情况成为联合工作组会议讨论的主要内容，是否以及如何开启南海行为准则磋商进程根据评估结果而定。然而随着南海紧张局势加剧，在评估工作未完成之前，各方经过协商最终达成一致意见，将磋商南海行为准则的进程提前了。相比之下，在前几年南海局势较为紧张之时，磋商南海行为准则的工作并没有取得实质性的进展，也没有取得各方预期的成果。但在2017年南海局势缓和后反而加速了。2017年上半年，中国和东盟国家就举行了三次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联合工作组会议。2月27日在印度尼西亚巴厘岛举行第19次会议。3月30日在柬埔寨首都金边举行第20次会议。以及5月17日至18日在中国贵阳举行第21次会议。其实第19次会议就已经基本上达成了南海行为准则草案框架的基本提纲，在第20次会议上形成了草案框架简本，最终在第21次会议上得到了补充完善和通过审议，并在8月8日举行的中国到东盟外长会上通过了南海行为准则草案框架。另外2017年8月30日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联合工作组第22次会议在菲律宾首都马尼拉举行，明确了准则磋商的原则、路径、方式和工作机制等问题，形成了相应共识文件。从外交部发布的新闻来看，此次会议主要有三方面的工作，一是继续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这从2016年中国和东盟国家建立外交高官热线、签署海上意外相遇规则和建立三个技术委员会步骤非文件等都阶段性成果就可以看出来，未来各方可能要建立相应的南海合作机制，具体落实这些相关事务和其他相关议题，甚至包含中国正在推动与东盟国家商签睦邻友好合作条约的部分内容等。二是继续推进海上务实合作，这主要是前期以及当前仍在落实中的南海合作早期收获项目，未来还可能包括各方在磋商南海各方行为宣言时并没有谈妥的渔业合作及油气资源勘探与开发等方面的内容。三是继续磋商南海行为准则进程，2017年达成的草案框架只是一个好的开始，反映了各方促进南海地区安全与稳定的强烈意愿，未来如何磋商反映各方利益的详细条款
特别是在达成建立信任措施，甚至预防性外交措施等方面，仍需要各方进行更加艰难的磋商进程。尽管国际社会对当前的南海行为准则草案框架并不是很满意，甚至不乏批评之声，但从目前来看，包括南海问题直接相关方的东盟成员国对这一进程的成果还是非常高兴的。毕竟南海问题不仅是中国和东盟国家的事情，也是东盟内部讨论最激烈的议题，更是作为南海问题直接相关方的部分东盟成员国之间的问题，交叉情况相当严重。对东盟国家而言，鉴于他们相互之间领土主权和海洋划界争端较多，南海问题在其中只占其中较小比重，稳定南海局势和妥善解决南海问题对他们之间解决相似问题可以提供重要的政策参考。当前中国和东盟国家都比较担心近期美国在南海活动频繁，鼓动部分域外国家如东亚地区合作机制中的日本、澳大利亚和印度等国，甚至远在欧洲的英国和法国等传统盟友与其联手在南海采取航行与飞越自由的行动，扰乱本地区本来已经趋于稳定的安全秩序。从近期这些域外国家蠢蠢欲动，展现出相当咄咄逼人的态势来看，南海问题在今年有可能再次被炒热，甚至可能发生低烈度、小规模的摩擦或冲突。然而，中国与东盟国家能够在此情况下，依然按照既定日程举行会议，不仅反映了这些国家对维护南海安全与稳定具有强烈的愿望，也体现出这些国家并不愿意看到域外国家的军事存在造成南海局势的动荡。因此，即使东盟国家和一些域外国家开展了一些安全合作，但并不愿看到这些域外国家增加在本地区的军事存在，影响了与中国推进磋商南海行为准则的外部环境。从这个角度来看，越南欢迎美国的航空母舰打击群时隔近半个世纪的再次临时停靠驻泊访问，但更多是想进一步提升与美国长期以来的合作关系，并不认为此举真的能抵消甚至推回中国在南海地区的既有存在。毕竟美国军事力量按自己的国内法，而不是切实遵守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和其他国际法，在南海行驶单边的航行与飞越自由时，也抵达了越南侵占中国的部分岛礁或水域，并没有照顾到越南的关切与利益。另外，包括美国在内的域外国家近年来军事化南海地区局势的行为，不仅没有受到预期的效果，反而让自己越来越被动。在当前情况下，无论是中国和东盟国家还是域外国家，都应为南海地区安全与稳定提供有利的环境。中国和东盟国家在磋商南海行为准则的共同行动原则时，未来还可以增加一些与一带一路倡议相关的经济和其他因素，增强各方对促进南海和平与繁荣的信心。与此同时，域外国家也需要尊重中国与东盟国家的协商进程与结果，不添乱，否则只会引起地区国家的反感和消极抵制。毕竟中国和东盟国家继续保持对话和合作势头并不容易，争取更多积极进展和成果更加艰难，进一步巩固当前地区的良好形势仍需要各方释放出合作意愿和行动。作者：周世新，上海国际问题研究院大国外交师主任，在于2018年3月2日海外网。